好，在理解完几率流密度之后呢，我们回到我们原本的一维的 step potential function 的问题。那从前面呢，我们已经知道，假设在 x 等于0的位置 ，potential 呢由原本的0 region 1当中的0跃升到 v sub 0，所以呢，在 x 大于等于0的区域呢，我们称为 region 2。那所得到的训练的方程是各自的解呢，分别写在这里。对于 region 1当中，我们有往正 x 方向入射的行进波，我们有往负 x 方向反射的行进波。那对于在 region 2当中 ，wave function 的形式呢，其实是呈现 exponential decay 的样子，因为 k2 呢实际上是大于0，并且它是一个实数。那所以呢，利用前面已经所得到的 probability current density， 在一维的结果，分别带入 region 1以及 region 2的 wave function， 我们可以得到对应往正 x 方向入射的行进波，它的入射的 probability flux 或者说 probability current density 会等于入射 wave function 的振幅大小的平方乘上 h slash 乘以 k1 除以 m。 那实际上呢 h slash 乘以 k1 就是这个 particle 它的入射的动量。那对于往负方向上反射的行进波而言呢，它所对应的反射的几率流密度或者说几率通量也具有相类似的形式。那对于在 region 2当中，因为 wave function 呢它基本上呢其实是一个 exponential 负的 k2x 实际上是一个实数，所以呢大家把这个 wave function 带进去这个 j 的 equation 里面做完计算之后呢，你会发现你得到的结果呢会是0。所以呢对于 region 2而言，穿透的几率流密度等于0。好，接着我们以几率流密度的观点来定义反射系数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以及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穿透系数。就如这一页的第一个数学式子所示，反射系数 R 定义为反射的几率流密度除以入射的几率流密度，那穿透系数呢定义为穿透的几率流密度除以入射的几率流密度。那很明显的在这样子的定义当中，实际上呢其实是把反射的几率流密度或者说反射的几率通量以及穿透的几率密度或者说穿透的几率通量对入射的几率流密度做归一化。实际上这样子的定义比较接近大家在电磁学当中或者是在光学当中曾经学过的 reflectance 反射率以及 transmittance 穿透率的定义。但是呢在一般的量子力学的书中通常是写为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以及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所以呢在命名上呢有蛮大的不同。那在前页当中呢我们已经知道反射的几率流密度可以写为反射的 wave 它的振幅大小取绝对值的平方乘上所对应 particle 反射的速率。那那入射的几率流密度呢可以表示为入射 particle 所对应的 wave function 它的振幅大小取绝对值的平方乘上入射 particle 它的入射的速率。那将这样子的数学式子呢带入reflection coefficient 以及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的定义，我们可以很轻易的得到这个结果以及这个结果。那很明显的因为穿透的几率流密度为零，所以穿透系数也必定等于零。那由前面的推导当中呢，我们曾经说过以这个一维的 step potential function 的问题而言，
一旦大家把 Region 1以及 Region 2的薛定谔方程式写出来，并且分别求得各自的 wave function 的解之后 ，match boundary condition， 实际上你会得到两个 equation， 分别来自于波函数必须要连续，以及波函数的斜率必须要连续在 boundary 的位置上。那但是实际上呢，我们有三个未知数，那两个方程式要解三个未知数，通常我们是把其中两个未知数写为第三个未知数的函数。所以呢，在前面呢，我们曾经做过这样子的推导。那 B1 取决类子的平方实际上可以写为 B1 乘以 B1 的 complex conjugate， 那也一定可以表示成为 A1 乘以 A1 的 complex conjugate 的形式。所以呢，很轻易的我们可以得到最终的结果。对于 set potential function 的问题而言，假设入射的 particle 的总能量小于步接的位能，那这时候呢，你所得到的反射系数呢一定会等于一。换句话说，所有的 particle 最终都会被反射回 region 1当中。好，在上一页当中我们已经了解，如果以一群粒子，而每一个粒子都具有相同的总能量 capital E， 而这个总能量呢小于 step potential 步接的位能 V sub zero， 而这些粒子由 x 等于负无穷大的地方往右传播，或者说入射进 V sub zero 这个能量障壁，最终在这样的条件之下，最终所有的粒子都将被反射回入射区域，也就是 region 1当中。那下一个问题是 region 2里面的情形又将如何？那回答这个问题呢，我们必须回到前面曾经解得的在 region 2里的 wave function 它解的形式。我们知道它的解的形式呢会等于 a2 乘上 exponential 负 k2x，当 x 大于等于零的时候，那透过满足边界条件，也就是在边界条件上波函数必须要连续的这个条件， a2 会等于 a1 加 b1， a1 呢其实是入射 wave 的振幅大小， b1 呢其实是在 region 1当中反射的 wave 的大小。那很明显的，因为 a2 不为零，所以呢在 region 2里面取 region 2里面 wave function 的绝对值的平方，得到的结果呢其实也不会等于零。所以呢，这表示在 region 2里面找到 particle 的几率其实并不为零。所以呢，如果大家把 wave function 从 region 2一直画到 region 1，或者说从 region 1画到 region 2里面，得到的结果呢应该如这个图所示。那很明显的 wave 的行为呢在 region 2里面其实是呈现 exponential decay 的。那因为呢在 region 2里面找到 particle 的几率不为零，所以换句话说，在这样子的条件之下，由左而右入射进这个 potential barrier 这个位能障壁的 particle 其实有机会呢会穿透进到 region 2里面来。那这样子的情况呢其实在一般古典物理里面其实是不会发生的。比如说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你手上拿着一个棒球，然后对着一个高50公尺好了，然后深度是10公尺的这个水泥墙，对着这个水泥墙投掷过去，很明显的大家不可能在这个水泥墙里面找到刚才大家投掷过去的那个棒球。但是呢这样子的情形呢在 quantum mechanics 里面其实是有可能发生的。那对于 wave function 可以穿透进到 region 2里面呈现 exponential decay 的情形，那但是呢穿透率，对不起，应该是说穿透系数为零，反射系数为一的这样子的状况，其实跟在光学当中大家曾经学过的或者正在学的全反射的
情形呢其实非常的像。在光学当中，大家知道全反射其实会发生在当光由密介质入射进疏介质，或者说当光由比较大的 refractive index 折射率入射进比较小的 refractive index 的时候，有可能会发生全反射。那当发生全反射的时候呢，我们知道电场其实会穿透进到疏介质里面，也就是 refractive index 比较小的那个区域。但是呢，在垂直于界面方向上 ，pointing vector， 也就是功率密度向量，其实为零。所以呢，这个是为什么我在这里呢要特别跟大家提，我们这边所看到的 quantum mechanics 的这个现象呢，其实在光学里面的全反射其实是有类似的情形。好，对于 step potential function 的问题，我们前面谈的都是当入射的 particle 它的总能量小于 v sub zero， 也就是这个部阶位能的大小的时候的情形。那如果今天入射 particle 它的总能量大于 v sub zero 的时候呢，情形又会是如何？这个是接下来三页的投影片当中我们要谈的一个简单的问题。那照着前面我们曾经教给大家的整个步骤，也就是分别对 region 1以及 region 2写出他们各自的薛定谔方程式，解所对应的 wave function， 然后 match boundary condition 在 x 等于0的位置，然后呢接着引入几率流密度的概念，算出反射系数以及穿透系数，最终可以得到的结果呢，如这页的这两个式子所示， R 表示的是 reflection coefficient， 那 T 呢 capital T 表示的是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那很明显的，大家可以看到在这张图当中，原本在 region 1当中的总能量等于动能，但是呢进入到 region 2之后，由于能量守恒的关系， region 2的位能呢其实已经有 v sub zero 这么高了，所以呢剩下来的动能的部分呢实际上只剩下这个高度，代表是动能。所以对于 region 2而言， particle 它的动能呢其实只剩下这么大，但是呢在 region 1里面呢它其实实际上有这么大。所以很明显的，当 particle 从 region 1入射进 region 2的时候呢，实际上它的速度呢会变慢。那速度变慢的意思呢，代表的意思是它的动量会变小。那因为动量变小的关系呢，那我们知道 wave vector 的大小，也就是 wave number 会等于2派除以 lambda。所以当 particle 它的动量变小了，那所对应的 wave 它的波长呢其实是会变大的。所以呢，在这张图当中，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在 region 1里面入射以及反射的 wave 它所叠加的结果，最终的波长其实实际上呢会小于在 region 2里面 particle 所对应的 wave 的波长。那同时呢，因为在 region 2里面它的 wave number 会小于在 region 1里面的 wave number， 所以呢实际上在 region 2里面，如果你取 wave 的 wave function， 对不起， wave function 的绝对值的平方，实际上呢有机会会大于在 region 1里面 wave function 取绝对值的平方。但是呢即便如此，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仍然小于1，也就是说即便在 region 2里面找到 particle 的几率大于在 region 1里面找到 particle 的几率，但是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仍然小于1。
这张图显示的是以一维的 wave packet 来表示粒子入射一维不接位能，在粒子的总能量大于不接位能的条件下，粒子所对应的波函数取决粒子的平方，也就是几率密度，对时间的变化情形。在图中，我们以小圆点来表示粒子的位置。那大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当这个 wave packet 撞上不连续的位能变化的时候，开始有部分的波包被反射，而部分的波包穿透的情形。接着随着时间的推演，由于不连续的位能变化，造成 particle 的几率密度分布在不连续点的附近有剧烈震荡的情况呢，其实慢慢消失。最后很明显的，大家可以看到，在我们前面所谓的 region 2里面，找到 particle 的几率呢，确实其实会比在 region 1里面要来得大。好，在这页当中呢，我们要看的是最主要的是这一张图。这张图呢，它的纵轴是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以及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那横轴呢，其实是入射 particle 的总能量除以 step potential energy V sub zero。换句话说，横轴呢其实是归一化的入射 particle 总能量的 normalized incident energy。好，那很明显的，大家可以看到，在当入射 particle 的总能量小于 V sub zero 的时候，反射系数等于一，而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等于零。但是呢，当入射 particle 的总能量大于等于 V sub zero 的时候，就如同前面我们曾经看过的这两个数学式子所示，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会随着入射 particle 总能量增加而慢慢减少，而相对应的 transmission coefficient 会随着注射 particle 的总能量增加而增加，最终呢会趋近于一。但是呢，会不会等于一？这件事情呢，请大家想想看。好，那有趣的事情呢，其实是即使注射 particle 的总能量大于 V sub zero， 实际上呢，反射系数并不会为零。换句话说，即使 particle 总能量大于 V sub zero， 也就是这个 potential barrier 的高度，但是呢 particle 还是有机会会被反射回 region 1。那这样子的情形呢，其实跟在古典物理当中大家的认知呢，其实是截然不同的。在古典物理当中，只要 particle 能量高于能障，那基本上呢是不会有反射的发生。那另外一点呢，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因为 reflection coefficient 它会等于 k1 减 k2 除以 k1 加 k2 取决粒子的平方，所以呢重点在于 k1 减 k2 的差值决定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也就是说，不论今天 particle 的入射它是由低位能入射进高位能区域，或者是高位能入射进低位能区域，如果这两个位能区域的所对应的 K1 以及 K2 的差值相等的话，那这时候你所得到的反射系数呢，其实是一模一样的。